近日凤凰传奇唱的那首《山河图》唱得好气势磅礴，林欢的嗓子我好爱喽，而且这貌似也是曾毅歌词最多的一次，这首歌的歌词是真的很不错，你看这大江大河生生不息多少年，你看这巍巍青山浩然之气天地间，凤凰传奇真的好适合大型晚会。凤凰传奇这次表演中突破常规，大胆尝试以一首说唱为主的歌，曾毅的说唱一直以来有着自己独特的风格，这次更是采用了更加流行的说唱方式，为的就是让更多的年轻人的喜欢。林欢的高音十分的惊艳，又采用吟唱的唱法，让这首歌更加的有韵味。山河图邀请了五人文化、宝石作词作曲、王朝、麦、Linux 编曲，歌词中覆盖了祖国很多的山河湖海，华山、峨眉、太行、泰山、长江、松花江、洞庭湖等。喜欢就订阅呗。